们的接档主播我叫幺幺，然后先打一个小小的广告，看舞蹈就来993，全网最专业最有颜值的舞蹈频道，24小时精彩不断。好了，我让哥哥们把票投一下，我们看一看第一个舞跳什么。不用看了，小野猫。不知道为什么，不管是在自己直播间还是在993，大家点的第一个永远都是小野猫，小野猫。好了，哥哥们来四四表情扣一扣，四四表情扣一扣，我们来跳舞了哦。把你们四四表情刷起来。Hey boy, come on, baby. Hey boy, come on, baby.
来，我再打一下广告，看舞蹈就来993，24小时全网最专业、最有舞蹈，对，最有颜值的舞蹈频道。好了好了，然后下一个给你们跳什么呢？我看一下啊，我看一下图片。拖拉机。好像这两个曲目就是分不开。我跳拖拉机，拖拉机，我笑一下。主要是因为宝宝太胖了，所以跳舞带喘。来，哥哥们，把你们的星星点给我嘛。把你们的色色表情刷一刷嘛，好吗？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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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不闹了不闹了。好，把你们的直播室通知勾一勾啊，跟我回家啊，带你们回家。开玩笑的。来，我们来跳拖拉机了，拖拉机，拖拉机。I feel nice, you look nice.
发在吹，因为我有小风扇。小风扇呼呼的吹。好了，好热好热，你看宝宝的脸都跳红了，哥哥们你的点，你们的心都点到哪里去了，都点到哪里去了啦，不开心了啦。来快点快点，把你们的星星点起来，考验你们手速的时候到了。再来打个广告，看舞蹈就来993，24小时全网最专业最有颜值的舞蹈频道哦。然后呢，咱们把那个左上角的五行五秀嗨翻天的现场预约点起来，点起来，然后把我的直播室通知点起来，点了我的直播室通知，我就带你回家，带你回家住。好了，跳最后一个舞了，时间不多了，咱们跳最后一个吧，跳最后一个。我看一下咱们的投票。好累。그 손짓에 난 빠져들었어.